原来岳云鹏当年说的都是真的。养大象，对了，养了十年的大象，整整十年，大象是越来越瘦，你懂的。其实孙越除了养大象，还创办了一个小班社。2005年，德云社和一些新派相声开始崛起，也顺便带回了北京的相声茶馆。孙越看到这样的景象，便有了重说相声的打算。于是他找到了刘哲、翟国强等一些好友，一起模仿郭德纲成立了一新社。然而令他们没想到的是，北京火的剧场只有德云社，观众都是冲着郭德纲名字去的，其他的班社是要多冷清就有多冷清。再加上孙越他们不仅没有什么名气，也没有固定的场所，所以一新社虽然成立了半年多，但几乎都是歇业状态，一个月能演上两场就算好的了。就在孙越快要撑不住的时候，老郭找了上来。郭老师坐在这儿，谦儿哥坐在这儿，两个人就劝我，兄弟，来吧，来这儿什么都好，什么都管。后来我唯一的我提的要求是，因为我手里有一帮兄弟，十多个人，而我去德云社行，我这十多个人怎么办？郭老师没打课本，我全要。就这样，孙越带着一新社并入德云社，从此两家并作一家春。郭德纲有什么可听的？我就问你们啊，天津人知道吗？不是北京的，我孙越根正苗红啊，北京的呀。我们学的相声都是歌颂型的，哎，全是正能量，我们批判社会的丑陋现象，但是就是没饭。孙越到底有多敢说，明面上是在嘲讽郭德纲，可实际上说的是谁咱心里都明白。而且孙越不仅敢在相声里明嘲暗讽，在外面更是肆无忌惮。您是叫孙越是吧？哎，对，是我是我。哎，对，就我买葱。你买几根？三根、啊哦、三根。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那您买葱做什么用啊？我家里吃饺子猪肉大葱的，没葱。您去把您买肉的时候跟肉内自拍，然后或者是收据，您给我们看一眼。你们这都是人话吗？你们买肉跟肉还自拍啊？看着急赤白脸的孙越，张小斐便换了一副公事公办的态度，直言他们这儿也有规矩，顺序是孙越先得去买肉，然后再来他们这儿买葱，这顺序不能反。孙越见状再也忍不住了，他肉铺也是这么说的，我得先买葱我才能买肉。那我们这个管不了，我们俩系统啊。这对话这场景你品你细品，你是不是跟猪有点什么关系啊？十年了。郭德纲为啥极力邀请孙越进德云社？2009年，老郭找到孙越，想要他临时帮忙顶个场，给自己力捧的新人岳云鹏搭档。孙越当场就答应了，而这也是两人首次登台合作。那时的岳岳虽说是被老郭力捧，可苦于一直没有稳定的搭档，原因就是他的表演风格太便宜，许多捧哏都来不了这个。再加上岳岳当时的搭档要回家几个月，情急之下他想起了功底过硬的孙越。这一场下来，别说老郭和于谦觉得两人很搭，就连他们自己都觉得很舒服。在跟孙越搭档前，岳岳只是小有名气，因为之前有被轰下台的经历，他在台上总是会非常紧张，而这时经验丰富的孙越就会机智的救场。你看哪个岳林火了的？岳林求明星的都是逗哏。岳林什么侯耀文的、马三立、侯宝林的、郭德纲啊，这都是逗哏，没有一个捧哏。你说哪个捧哏？你们红了啊？对，于谦快死了，你知道吗？您这嘴可太损了，没有这么着的，知道吗？什么叫于谦快？最近死的说相声的都是逗哏的，知道吗？在孙越的补救下，岳岳的名声越来越高，但也迎来了他的考验。当时岳岳的相声常打擦边球，两人合作没多久，孙越就发现了这个问题。他直言，如果想走得久，这种不入流的表演肯定不行。事实证明，孙越的远见是完全正确的。改变了风格的岳岳名气越来越大，更是被春晚看中，从此走上人生巅峰。孙越出生相声名家，甘愿跟草根出身的岳岳当捧哏。可以说，没有孙越就没有现在的岳云鹏。